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人在魔杖，这次又回来找你找生鱼。上一次来已经是一年前的事情了，所以这次回来的话，看下成绩如何。如果还没有看上一次的影片，可以点下上面来看。哇，现在的天气好像那金马伦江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真的很舒服哎。你看那木。非常舒服，非常凉快，像金马仑这样。哦，因为之前淹水，所以水位退后，导致土壤疏松，一不小心脚就会渗进淤泥里，所以钓生鱼一双水鞋是一定要的。你会走在这样的地方钓？很舒服，现在天气。来，开始用 EXP 的雷蛙来玩一下。如果大友真的是不吃的话，还用 GUP 仔跟他玩。这种场很多障碍物啊，所以不要用太细的，还是要用 medium 的钓具来玩。钓具这边按，然后给它自然下水，好收。朋友一直在那边中鱼，快去看看他先。你们看这些草，其实是它是之前正水，所以现在草是死了，现在是退水，所以在魔杖钓生鱼最好时间就是一开始退完水就要过来了，这次来是有点迟了。哼，这，活动鱼，有喂，向前走，不用停留太久。一个不小心就踩到陷阱，整只脚又陷进淤泥里。当你想把陷进淤泥的脚提起，结果两只脚都渗进淤泥，处处陷阱。需要减缓速度，慢慢试探土壤的硬度。哦，看吧，那里，然后回游啊。
急真唔爱啊？好啊，他都没兴趣，难道他会咬你的塑胶啊？现在你们看到的这些水沟是属于分沟，一旦分沟的水退完，鱼就会集中在主沟。简单来说，水位越低越好钓，因为鱼群更集中。但是一旦水位低，就会有人下药抓鱼。那小条吃不见，哇，真的很小嘞！咬不咬不到，你看。又咬不到，起完泡了，还小条。晚点再来。换点后好像不错，偶尔到点立刻有反应。全部在草里面，丢进去草里面，因为他们全部藏在里面。但是非常 heavy 烤窝里面。嗯，中。哎，看看，哦，有没有藏在草里面？啊，这笔卡我好彩，所以有时候要用到。要粗的杆就这样子了。嗯，导演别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好了。放了，放这边。所以在 heavy cover， 我是建议要用，你知道带 heavy cover 来钓生鱼的原因，不是生鱼，你要从那些障碍物那边拉它出来。这两个是玻璃生的，这个，
啊，来啊，那边。所以中了第一条鱼过后，你是懂那些鱼大概是藏哪些地方，就容易钓了。这样丢里面一点，大家有时间追。中。啊，很快挂这样啊，全部是这种 size， 刚刚好靠到嘴唇，没。这个时间其实它已经是下午了，现在是大概是两三点了，它基本上是不 active 了。哦，不错，闻一下。So， 还有一个。就是你在这边钓，你不要放回这边，你放另外一边。如果你要放鱼，继续。我们目标是找两 K， 但是如果两 K 在里面吃的话，我也不能它是可以带出来没有。全部是躲在那边。嗯，中，是不是？哎呦，也是那个赛。所以玩路亚。你就不能跟那个真蛙比，你要更有策略的去钓他们。哎，去了哪里？惨了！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，完了，我丢！哎呦，惨了！去哪里啊？正气生命，正气生命。也是这样塞着，走路走路。他最没有防备心的是虾，你要跟他斗智。而且生鱼是很奇怪的一种鱼，只要你认为那边是有生鱼的话，你一直丢一直丢一直丢，你可以忍到它过来，它受不了你的诱惑的，它是经不起诱惑的一条鱼。我们去里面再找大条一点的，看现在有没有。慢慢从草丛挖出来，所以卵蛙有时候好的就是你不用怕它一直跑在账户会拖，好像你用夹仔的话，你再卡这个桨，看就是啊，这不重，还没有讲完。
啊，又来，又吃不中。刚查的这只是两次了哦，给多次机会呢。又有一条小钓，哎呀，啊，不得你吃这么多次吃不中啦，给第三次机会把你吃中了。打了，哦，啊，够小只了，大只，大只，哈哈哈哈哈，大只，另外一只，哦，大条的哟，不用不用黑哦，来喽来喽，哇吼，哇，系咪多蚊嚟嘅？咁大条。哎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哎，还是哦，他赢还是赢？哇，都两 K 了冇？哦，没多啊 ，K 几啊？啊，你知啊？唔知啦，你有几万？啊？哇，哦吼，呜，爽啊！哈哈哈哈，仲好有力啊！中午水面尼尔比较难激起鱼咬饵的欲望，我们转用潜水性尼尔。这个叫做 grub。grub， 你要它是咬，你要它的尾巴的 action。所以你要给它有 drop 的那一下，咬不中，起完泡了，来那边，所以你要有给它 drop 的一下先再说，它吸引鱼是啊，又咬了，不中，中，自然胶，看来，啊，自然胶，这边，那这个不是我目标 size， 放下，中，还不是我们找 size， 放了它，啊，真的热，受不了。你看，这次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这个视频的，请按赞、订阅和分享。我们在下个视频再见，加油！